自残是一种病吗？大多数的人都不理解人为什么会自残，难道自残不痛吗？他们又是怎么下得了手的呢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客户学堂，通过分享让你获得对生活的感悟。首先，自残是什么呢？自残是指刻意伤害自己自身肢体和精神的行为，只要是有意识的、自我主动的、在自主控制下的自我肉体和精神上的伤害呢，都属于自残。其实每年世界上有约12%至24%的青少年有各种形式和程度的自我伤害行为。今天我们就来讨论12个关于自残的真相。1. 自残是未完成的自杀吗？自杀的人会想自残，但并不是所有自残的人都想自杀。自杀的目的是想要结束所有的一切，包括情感和感受，而自残的目的是要转移情感和感受。2. 他们想要摆脱麻木的感觉。忧郁症及其他心理疾病会让一个人情绪麻木，因此他们会以自残的方式来刺激自己，感受痛苦才能确定自己还活着。3. 自残的人不一定是要引起注意，其实很多自残的人都是偷偷的自残，并且将伤口隐藏好。在别人面前，他们会装作若无其事，并且不愿别人看到，也不愿告诉别人，因为人们自残后会对自己的行为深感羞耻，从而引起下一次的自残，形成恶性循环。4. 自残不仅仅是割脉，自残也包括了抓伤皮肤、滥用药物、烫伤自己以及拉扯头发。5. 自残的人不一定拥有抑郁症。很多人以为自残的人一定是因为忧郁症，但其实你不忧郁也可能会自残。除了忧郁症之外，一个人可能因为进食障碍、边缘性人格障碍等影响而自残。6. 他们想要自我惩罚。根据哈佛大学精神病临床心理学的监护里，有自残倾向的人通常都有负面的自我意识，自尊心低，并且自我评价低。他们会认为自己有缺陷，心里有强烈的内疚感、羞耻、自我厌恶等极端的情绪。7. 因为要转移心灵上的伤痛。很多人因为家暴、难以控制情绪、过去的创伤，所以选择依赖自残来转移他们心理上的伤痛。8. 不是只有青少年自残，任何人都有自残的可能性，不论他什么宗教、什么国家、什么年龄以及什么性别。自残行为背后往往是一个极度痛苦的个体，他们的问题原因各式各样。9. 自我记录。当他们想要表达强烈的情绪，但找不到发泄出口时，自残者会通过伤害自己，将伤疤作为情绪的记录，让以后的自己一直记得背后的原因和故事。10. 自残可以缓解心灵上的伤痛。北卡罗来纳大学的临床学家 Joe Franklin 认为，对于自残者而言呢，让他们情绪上感到良好的并不是身体的疼痛，而是身体疼痛从开始到结束的过程中，能够制造强烈的解脱感和快感。这种神经机制称为抵消疼痛的缓解。11. 自我控制。当面对压倒性的负面想法或情绪时，自残者会想要通过伤害自己来分散那些对情绪的注意力，因为无论那些痛苦多折磨，至少在伤害自己这件事上，他们是主宰者。12.
自残就像毒品，容易上瘾。人在受伤时，大脑会释放一种内成性激素内啡肽 endorphin， 能够与吗啡受体结合而成，产生愉悦感，来抵挡肉体上的疼痛感。有时候这种痛苦呢会超过疼痛，让人一瞬间舒爽销魂。其实自残不是一种病，它仅仅是一种不健康的情绪处理方式而已。自残的行为并不变态，相反，它是一群内心极度痛苦的人挣扎求生的呼喊。自残的时候不觉得痛，是因为身体的痛已经远远地超越了内心的痛，他们会觉得比较舒服，仿佛世界都平静了。但自残只能短暂的舒缓解，它并不能真正的解决你心里痛和伤的源头。你只是在用伤害自己的方式来掩盖受伤的自己。最后我会用一句话来结束今天的分享。The violence I realized was unforgivable. It's the violence that we do to ourselves when we are too afraid to be who we really are. 真正的暴行是我们太害怕成为真实的自己的时候对自己施加的，这才是不可原谅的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按赞、分享及订阅，谢谢你的支持。